怎么啦？正你明里将牛庄送进王来，你怎不听吩咐？怎么啦？夫人，牛庄今天折断了，是怎么折断的？你们是哪里折断的？你们都人哑巴啦！明知今日乃将军为父的喜庆日子，你们尽管提起心来让我生气。来人啊！把他们拉出去，叫我狠狠地打！夫人，牛庄是我跌断的。是你跌断的？是的，婢女就在这牛庄送进王来，匆忙中家下一娃，就将牛庄跌断了。你做事也管小心翼翼，今日因我如此茫然，你的心思怎能瞒我？因我闻听将军为父，便受美不专，心人不安。你们都出去。如今这里没有别人，你将送到药庄的真的原因，请我从这将来。去
心思情错，下本为天真意。你该回报将军，谁给万死？夫人，婢女为表心机，已将营中后盘托出，如今这里风声塞过，我已如愿无归。将军为夫来了，一切由我做主。你受到什么事也没有发生过。是，迎接将军为夫。迎接将军为
夫妻真是心有灵犀一点通啊！我将在营中也是可思念夫人，常言难熬啊！将军，此番得胜回来，可有礼物赠我啊？有赠你，你去到我身堂送来。是。主人，总真把你看了，平润心哎。呀，今夜我原地的野名字，将军你是哪里收进来的吧？这是我将小军夫人的。哎呀，是吧，我要上你来往去。待我将蔡夫人一起进房。哎，为妻已领定你去断升堂了，你就在此好了升堂，再进房来吧。好。刚建好的升堂，你要慢慢运用，小心扛了你的责任。多谢夫人体贴关照。将军，请用升堂。我命你将升堂端过来。将军，请用升堂。莫忘了你我俱为金榜俘虏，这次奴才比女子差别，你强硬最厉害，挨了打，我后才之语。你当的是元帅府的乘龙快递，可你背着夫人拈花发草，亲手不知的所作所为，能配称是元帅府的女婿吗？我可不能忘了夫人的救命之恩，我要把你的丑恶引进，立即定允夫人。别滚！为何不滚？你把升堂端给将军好了吗？夫人，升
你端着将军喊了，还不下去！将军，正义记的升堂几位时候，好汉不好汉呀？好汉，好汉。正义这女子身心灵巧，为民之重，总算不辜负我灵异相宽之恩啊！将军，你觉得他死后啊？正是夫人所说，身心灵巧，为民之重，怎可称是一位好婢女呀？哎呀，将军真有眼力啊！将军，夫人得生回来，可有新的奴才代为府中？有几个身强力壮，我把他们带为府来填作私婚奴才，这就好。将军。不爱我今夜要与配人在，更是他心要等我要不必惊讶，我们大金国有这个规矩，对张兵归人的奴婢可以让他们配人带，好吧，你把他们换来，上午就整你跳过暖人。怎么你不愿意？不，夫人吩咐，我将真官不从你。来呀，将新来的奴才带进提来。新来的奴才们听啊，夫人要为他的贴身婢女结果佩戴乱人，我看你们谁与造化，站起来面对夫人接受挑衅。你怎不听话说？你万不百转三去你！我这辈贬为奴才，可却不与一有女子成婚打仗。第一天当奴才就管考你，哼！今天我是希望你以正义配对了。你管考你来呀！把他拉出去，抽40辈子，随后要去正义网中当你配对。可是你已经走伤了啊！
呦，你又是此讨厌我？哼，我讨厌这里的所有人。这是为何？哼，这国一之中，哪里还会有什么好人啊？那你也不是好人。不是，我是被降入来的好人。难道我曾是个女来此，做过神人去世的坏人的吗？降入来的。哼，当初我在不牛这边都被他们杀了头了。哎呀，怪我莽上错怪你了，请不见怪。不自在不才，我不会见怪你的。哎呀，这就好，这就好。哎呀，想不到你这小女子把玩心外快哟。啊，我的小女子这该是下肚鸡肠的吗？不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请万分误会。哟，你懂不懂？就请啊请的，正常人受不了。我叫你扶上呀。什么？你为我扶呀？不，你背上的鞭伤，还需夸扶上呀，才能止痛痊愈。我怕。有个长到男孩还是此怕痛。哎呀，我不是怕痛，我是怕。你怕我？是啊，你不能为我扶呀，须为男女之言啊。你呀，真是个耍学人与男人，我俩已经了懂吗？外地什么男女之言？哎呀，这倒也是。来，你走下。哎呀，你伤得不轻，你要真怕痛，我叫你扶呀。哎呀，
夫人，你这个人好不懂道理，你我已成夫妻，也不问我家何名字。我也知道你名唤正义，可不用同问了。那你的性命，我外父知道你。好，我姓陈，名唤庆礼，在后的王中，你就唤我为庆礼吧。不，在王中，我在唤你为陈郎。那我就唤你为娘子。哎呀，都是世上了。你还是叫我正义吧。好。正义，你被娘子作弊已有多少年了？换个身上，已足足苦恼了7年了。7年了，那你怎么不到啊？你不要命了，去帮干净啊，女孩儿。难道还会有人去听我娘子话吗？陈郎，你我这一就为夫妻，不曾相入数十生死，倘若犯了大惊，是要被乱官刺死的呀！陈郎，你我有缘结为夫妻，我也顾不了什么经历大忌，在这新婚之夜，我要将苦难生死告诉郎君。比起生死血也为困老生家呀，宁死不屈死痛。正后请你
一孤儿比喻那一舞刀枪，文武相得自随走，将近反看四路上，7年间你的大力去前方，家务的军粮。你女儿嘞，这是当你的臣子公子。不过我曾看见过你，可是你呀啊，虽不比我年长多少，却以生我做样的，理也不理我，真欺人啊！正义，正义啊！因与故母催了我，不忘一寻情相当。太当今文勇武霸比曹生，奸淫当道不本方。故而我为心放弃与流浪，无藏金银造苦于孤丧难民，而不敢轻举妄动。如今我有了你，还怕什么？竟知道为故乡。好，那我俩去到你那吧。哎呀！
你比我还心急，你身上不是还有鞭伤吗？哎呀，我是有理无仗，这可碰记下鞭仗，我也是的。那也不能冒失隐私，在这点口抓领去哟，没有通人要办，一路关卡，寸步难行。那到何此去为通人要办呢？通人要办是由我也是长官的，我是他的贴身婢女。明日我亲自引子定价要办，拿到手。是谁？娘子，苦于孤掌难鸣，而不敢轻举妄动。如今我有了你，还怕什么？竟知道为故乡。好，那我俩去当一道吧。哎呀，看你比我还心急，你身上不是还有鞭伤吗？哎呀，我是有理无仗，这可碰记下鞭仗，我也是的。那也不能冒失隐私，在这点口抓领去哟，没有通人要办，一路关卡，寸步难行。那到何此去为通人要办呢？通人要办是由我也是长官的，我是他的贴身婢女。明日我亲自引子定价要办，拿到手。
一个你出王去，这人出王去，这一看一看，这一看看，这名字等人等得不耐烦了，故而出王去找他了。告诉你吧，今夜你等到底是怎能杀身之后了？将军，我在未办过错，何来杀身之后啊？所以你教唆你妻子也去不闻道，已埋下了大金国的不法之臣了。将军，我并无真不可加在无辜啊！你死到领队，还蒙在鼓里面。实话告诉你吧，你被你那妻子出卖了。不，这不可能。大伯是他将你出卖，你俩在新婚之夜的妹妹，我怎能知道呢？傻小子，你以为你那妻子是个成就无涯的俏佳人吗？他在夫人王中已当了去年的贴身婢女，大伯已私信他的归赠了大金国，能受此恩宠吗？他怎会与你也去问道理？你除非成了他夫人的有一次表忠心的灵儿而已。呀！乱将一虚话，他真是我夫妻灭你还情帮难道他说的是真话？我旁人
吾辈出来人是了解，真的吩咐怎可交主分呐？意思呢？是那真理书是你办到的了啊？不，这位那些你分别了，也去听我的吩咐，就能命令一死。来呀！你们去将僧女带去后听。真的，你是本将军唤你到此的人啊？不知道。你们却还有听谁的？不是任务人，说一声。真的，昨夜你在做什么啊？奉夫人之命，昨夜是我的晨昏之夜。那你说，在那村你的夜里，你和你那丈夫都说了些什么？我奉命晨昏，夫妻间的私心话，以后要对你声音。可怜那乱人强把你所以教唆他一去管道的话，一去不留中，冰到了我。你不要无中生有，无意我丈夫。哎呀，你这个笨女人啊！你死到临头还是做多情啊！你以为你那男人真的和你的夫妻在一二了吗？他为了不此次婚姻，已将你出卖了，否则你两个新婚之夜的面目才到，我怎能自讨？自导自今晚不跪下，圣罪！哼！定你汗血淌成的一生，我就有罪啦。至少你教唆我丈夫管道，那你立即把他叫来，和我当面对证。何必多此一举呢？你身上不就有出入的罪在哪里？私道领地，外官且傲不许。呸！你以为我会向你祈求饶命了吗？你的故意也太宽低成了。
在你我爱你，只要你从此与我同死定，我与你即使我下不了狠心呢，只要你一次要死，是他阻止你不到的，我就立即只要他。好在内地只有你阻止，也让叔父嘛，也不就过去了吗？难怪平地风不起，快来地他唱风。我与陈老非子一，夫妻情分管他绝非远关通。万一他一牺牲情听透过陪女龙，看起来我才归父母隐身。与我手腕去要攻，自己我杀身之后那他另为过去要进攻。正义，你是个聪明人，只要你依容了我的好事，不但能立即化险为夷，还有你意想不到的好处呢。哼，这为我意想不到的好处。是啊，你我杀通事情，只要能瞒过了夫人，而夫人下再过来过问我大将军的事，你呢？在夫人面前也要巴结人士，从而成为夫人的亲信。到那时，你我在府中的才成为一人之下，中路之上，逍遥自在，相扶不尽啊！你想让龙我和你也是为父所长，做个死心塌地的卖国者。哼，正义众人纷纷赛过，也就不会让你的事有得成的。我杀你！夫人，怎么啦，将军？所以你为正义已配了男人，你还把他换来？这人啊，不主人，有这等事，这是他区区的要外官，可叫那奴才来面子。妈，正义，你男人告诉你，所以从了他关道，可与是死。在我大金国按了错你死罪的列账不是，可我怎么也不会相信你正义会叛变我。想当初你的专中抗拒军兵，我无说要将你抹门擒杀，使我连命的年幼囚禁，少了你的性命，有可能被乱军奸杀。我是把你带在身边恩养长大，我还为你配了个男人，怎么你已经毫无星光的喂？不，我不相信这会是事实。正义，我今天考虑的机会想好了，把你两
所言说的话，事实禀告我为秉公而断的。夫人，正义，虽然是你乱人心告发呢，但也可能是恶人心告状。你这笔无情，莫见申诉，还来得及。夫人，所以是我转正我那单恰是自的男人，要他答应我的是街道共同讨李金刚。你因我是此代他还回，月娘上天小男子，我是个活生生的人，为什么不能向往死之的故乡？我很否你的坚定，把我所有的7年的再生之恩就全忘为了吗？可我更不能忘怀的是你们，把清理这红烧着我大宋境内经营漏了无恶不作，你们杀了我的爹娘，留下我这条无力抗衡的小生命，替你使唤与你如愿，至今你口口声声要我报答你的再生之恩，那我问你，我爹娘菩萨这不公对天之仇，该下夫人，我有意什么？那天你埋下了国杀之人，把他拉开去杀了算了不，他在不敬，我可不能无义。我要让他落过前世而走，你立即明正来，将这件地我当死。想不到我身边的人都还是此有情有你。好吧，看在你们份上，我就免去他临死之间的比鸟之苦。来呀，把令死恨。可我的家法难改，这关谁为他知道？拿住金子金币，一起死死！来呀，还不快用意！
等你。可在你伺候我7年的文章，最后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只要事实说出所有的真情，我就既往不咎，饶你一命。所有的真情，我不是已经说过了吗？是我转杂这胆小事。所有的真情，我不是已经说过了吗？是我转杂这胆小事子的男人，要他答应我的事，直接到宫中到李金芳，不料他竟出卖了我，陈千里，你这无耻小人，既已出卖了我，那你就快来把你命我生死什么？还不快告诉我！
不太渺小，自然因悔恨你。这一句还在这土鼠辈的家子东西，小妹妹，小妹妹，你听着，谁有你同学老妹？你也是要这一句，也是我的仇人，我与你做不两人。哎呀，自己可来，我跳进王屋，一夕分不清了啊！哼！为了去跟你报仇，为表示我不是个懦夫，陪我立即去与那帮人拼命。你这不是爸爸去送死吗？哎呀，这也不是，那也不得。直到如今我是方寸以外，真不知道何去何从，才能取信于你了，娘子。你若真这个大聪明乱之后，就得遵循子女之定意愿，此去权位乱糟，都不由嫁进去，努力见面的路。对，这正是我的本意。哎呀，这是我初来乍到，人力生助，不知怎能报出意用。这大哥，待时机一到，我们一起到绿风园。人无喜惨，鸟归
放下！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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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累得我啊！哎，哎。我的妈！哎，看你怎么说话的，他不我让我背他回来责任。哎呀，这倒也是。哎，嘿，你从哪里背他回来的呀？我知道你这脾气，什么事都要当破砂锅问到底。如今我背回了个闺女，不对你说清楚，你是不会让我爱人的。好，你就听我说。哎呦！把背上的闺女往好了躺下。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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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累得我啊！哎，哎，大弟，这闺女我的妈！你怎么说话的？他不我让我背他回来责任。哎呀，这倒也是。哎，嘿，你从哪里背他回来的呀？我知道你这脾气，什么事都要当破砂锅问到底。如今我背回了个闺女，不对你说清楚，你是不会让我爱人的。好，你就听我说。哎呦，今日一仗家家老村母女子
身积累，金刚巨胆要得弯腰垂下驴，虚不正骨。我听得哎呦一声大心惧。哎呀，花气重重，哎，哪来人的声音？哎呀，你还不快走！分明是个女子的声音声啊！于是我就放下酒胆，长大最近昏去一看，果然很讨一个年轻女子，我深信也是她的笔信。为此心想见死不救，天人不用，于是我就背弃她啊！往家里奔！哎呀，我还有2个居在路边里。2担居算什么？救命要紧！他说什么？快去照顾他！好。哎呀，闺女，你醒了？来，闺女，你哪里不舒服吗？哦，来，喝口水。闺女，这里就是我老两口，你安心再睡一会吧。大娘，我怎么来到贵妇的？哎，什么贵呀妇的？这是他的，把这种花圈中背回来的。原来是此，大爷大娘，来男女救命恩人，请随我一拜。快，起来吧！二老救命之恩，男女终身不忘，告辞了。哎呀，闺女啊，你身体是失去的，这寒风凛凛的险峰山下，你能支撑到哪里去？再是亡魂一过，你就是急袭官路，你要到名人间的容身啊！大娘，我是怕为这老人家打虎的呀！闺女，听病状家在中原，我老两口也是苦难的送造百姓，有什么难事就给我们讲讲吧。2位老人家也是宋朝人。听你这样的声势，你想起自己的儿子了。莫非大娘亲儿也与我一关造孽？想
的就是这一天呐！闺女，此处离比两人10多里路呢，你安心在此自省。但是今我去送你回中原去。太好了，大爷，再生此儿无以为报，你们就认为女儿吧，女儿要终身侍奉爹娘。我俩那是这个好女不是啊！我因纷纷发兵，已让那些奴婢察觉，风涌有变，故而层层扭动，若到此付去了啊！我不是早就吩咐过你们，也有风吹草动，为那些下地的东西要严加防范，对吧？是今弟兄们正分流去救营，去抓他们为来也。等千里小女子已被逃走不见踪影了。另一件，他们还保持了2块铜币要牌。你说什么？他们保持了2块铜币要牌。杀破将摇摆这位夫人岂肯容我？万不快追死！
这边，不知该找不到我们俩吗？办法最好，可是今一婆婆就对的了。小女子，一到岔路口，我俩只能跟我道去。这边再到这里就有2行出去，一直不知往哪里去最为好。请看也是很爱，耽误了他的人，他到哪里去找我们呢？这倒是个好主意。这是我俩分手后一会只得见面呢。据说那里有座高山，是通往中原的必经之路，我们就在那山下见面吧。好。我俩跑到你道吧。好。不知这项何次为好？看来那奴才与婢女分龙而逃，我要分刀再去与巅峰山下会合。是。
如今这位好心大亲，我就经过去讨孙君恨。但是我家思念的你句，请放心好吧。此次会明了。换起来，我已懂得生死婚，娘子她一死身在问，他父生你把手紧陈老他子难拆门，因此我在意思你，心上人，金玉飘人梦境。梦境真为巧不尽，莫比他公子同门，陪我你人年纪分明是爱情，是爱情我说你莫走开，你为了死了啊！送尊子归无心。
为着看寒日里间用心恨，这是我今生定做为成本，绝不舍己还情人，你另外怒目测着我真要分别已不能，一看你把领了心丧了命，我等是地道曾自昏，醒来不见你娘子面，痛定思痛更究竟，今娘子真是关头是离心，再争取你万真情，恨我枉为男子汉，一生自负长久心。
小女子，拜见为老人家。哎呀，你希望我来了，你是昔日带我去吃我早知道的健康啊！大伯人终于再来了。不用怕，我自己在当这里，他去跟我说拿过去，带我去他苹果与死亡头。你不能冒犯取品，本这是通战厉害来的，今日才去第一心动手，你不是无意养着妇客吗？你们都到里屋躲起来，与我在此，以本在为名。本在以为我以一日以备来此，忙率见我定为惊慌失措，我天机影子设法制服他。我万一来不从心，你不是在玩此保护上我吗？叫他过得是玩姐姐，这不给明着与他拼命，不是更好吗？知道意思。你们快躲起来吧。好。你们去路亏身上，别让他们趁机逃到山去。喂，我来问你，可有一男一女到此来过？没有。告诉你吧，他们是从将军府逃出来的奴才与婢女，单官包庇，一气问成。我纵有包庇之心，可也没有长老包庇之大呀。你是谁？娘舅作坊的女儿。什么？你是我的声音？我听着怎么这么耳熟？哦，那你仔细看看我的容颜，是否也觉得很面熟啊？你玩哟，
的英雄啊！你跑到他这里来了，好，今夜我就得过了你们，来吧。将这本子放了去。是。来呀！都把剑放下。你们谁滚动，谁动我就杀了他！告诉你们吧，我带来的精兵已将这里围住了。只要我一声令下，他们就会进来拿下你们的。来人呐！来人呐！来人呐！圣女，本着意思，我们必须立即离开这里。这是大陆边境因杀兵发生，常被发觉空身受责。不去大陆。朝江上的龙井我说，凡有这先锋山，便可达到有所真实的地基，是不你是夸在我同事吧？